然后我再说一下，就是这个振动盘这里，因为它物料有大有小嘛。如果说是比较大的物料，你这个板呢、要调这后面2个螺丝，然后要把它调宽一点，让大的物料可以通过。然后如果有比较厚的物料，把这个螺丝松开，调它的高啊。它的原理是必须让物料是一个一个从这里筛选完之后，必须这里是一个一个经过的。如果有2个一起过，就会计数不准，所以必须保证是一个一个这样子过去的。这是1、2、3、4个振动盘都是这个原理。然后这个是计数器的那个放大器。每次开机之前呢，我们按一下这个复位键，它会根据当前的情况去自动调整参数，这个不需要去调整的。但是每次开机之前都按一下这个复位键，它代表的是这2个计数模块的参数，这个不需要管它。然后这里1盘的控制器是指那个振动盘，2盘的控制器是指这个振动盘。然后振动盘的快慢振是这样子调的。比如说我只开2号盘，包2个，包10个，慢数2个，我开机，气要打开。那么我现在开机，你看，如果我要调这个振动盘的快慢振，现在这个红色的没有指着任何数字的时候，像这样子，没有指着任何数字的时候，说明是前面的快振频率。比如说我们要调快，就这样子，加大数字就好了；调慢的话就减小数字。调快慢振必须按停止键停下来调。然后我们调慢振怎么调呢？就是这个红色的灯指着速度 A 的时候，我们马上按停止。好，指着这个速度 A 的时候，说明是我们设置的慢振个数，这个就是它的频率。比如说我们要调快，就加大数字；调慢我们就减少数字。调好之后，我们再启动。好，这个是振动盘的快慢振怎么调整？那边那台大机器也是一样的。